Hello， 大家好，带我儿子来鱼塘来玩一玩，好久没来了哈。他跟我一样怕狗，怕皮皮。到进去带你们看一下，参观一下。好久没来了，大变样了。哇，这啥？铺了一条路，可以吧？什么都铺的。哎。还多了一条小黑小狗仔是吧？啊，怎么多了一条小黑仔呀？买的。这么黑，跟你一样有的黑呀、啊。滚蛋。这条路可以哈，这条路可以吗？可以吧？可以。给你看看，小狗狗呢？哦，你叫什么？叫黑妹啊？嗯，叫黑妹。黑妹。狗呢？看到没有？这还有小鸡仔，看到没有？几只小？三只小鸡仔呀、啊？数清楚了没有？几只小鸡仔啊？嗯，对，三只、嗯，对。好棒！这里有啥？哇，这里好多鱼，你知道吗？下一个大鱼。你喜欢吗？喜欢。大、啊。黑妹在外面啊，黑妹。黑妹。你怎么跑外面去了？它进不来。嗯，等会儿要把它搞进来。它进去过来了。可以吧？可以，这只有你儿子喜欢。这条路可以吧？这路可以。不会走到泥巴路了，真的挺好的，下雨天也不怕了。嗯。现在铺了几块草坪。嗯，以后这里都铺草坪。啊？从哪偷的吧？怎么可能是偷的？你这话说的。走，我们去找黑妹，把黑妹弄进来，走。走喽。慢一点，你儿子跑到这里不敢跑了。怕皮皮哈，怕那只大狗。走。皮皮，黑妹过来。黑妹，这里。这里，这里。黑妹对这里边还不熟悉哈，连进口都找不到。昨天买的，多少钱买的？120。120，这么小要120呀？漂亮吗，狗狗？小狗狗不怕哈。嗯，好了，走。小的就不怕，大的就怕。欺软怕硬。走了。走了。你不认识回家的路是吧？不知道大门在哪里是吧？走，我带你认一下啊。走。他又来了。不怕，妈妈保护。黑妹，小黑。伙伴哈，皮皮，这是你老婆，皮皮。童养媳。童养媳。专门给皮皮做伴的，以后四个月后你就可以跟他说哈了哈。有你这样的吗？我敢抓小哥哥。嗯，你还怕他呀？坐。黑妹，黑妹。坐。他干嘛？他喜欢你哈，是吗？黑妹，这个小狗好不好玩？走，回家了啊！不回去。你不回家呀？走，回家了。下次爸爸，下次爸爸再买一个小狗放在家里给你玩。这里好玩吗？啊！他又跟着来了。他又跟着你来了。嗯，他又想回家，又想。Thank you.